这就回去了。回去有点事呢，有空再回来。行，回来回来，弄弄。行，弄弄不走了哈。弄弄，我估计他还不想走。弄弄啊，不想走。弄弄，走不走？你走不走啊？在这游人吧，天天都看不着人影子都。行，我进来取款啊，进来取款你带着。啊，行，继续吧。少点点哦，行，有点接下回来再吃。来吧，你把东西放上面，我去看看吧，我去帮忙吧。不是大包小包的，往回家拐。小孩多了，着急就吃。这苹果还能吃来哟、哦。这苹果也带着哈。那全部都摘下来了吗？来了。哎呀，不，俺们带不了这些，你少带几个就好了呗。带几个吧，稍微带几个就好了呗，这个太多了。这好，转上，专业的哈，哇，这个西瓜，白白胖胖的。好了好了，你拿个五六个给我们家吃就行了呢，你多了我们也吃不完。不是你拎个应该亲戚。对对，多喝了，喝不了。你干嘛的啊？哎呀呀呀呀！把小弄那个，弄到吃不了。拿着吧。这个熟了吗？熟了应该。哎呀，跟我拳头一样大，你拿着吧。这边还有一个没熟的。什么？还有啊，我有。你也有啊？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学会了。你是不是想吃瓜了？你说你能干点啥？啊！哦、这个红瓤的，你吃吧。你呀，好，你少点几个就好。青苹果是吧？嗯。哦，这种青苹果其实酸甜，挺好吃的。对。我得给你带上。嗯，我们也吃不了多少，你少带几个吧。老丈人好吧，有么都给你带回去。最好的闺女都给我了，是不是啊？那还有的送吗？哎呦，这边那个栅栏买，哎呦，哎呦呦呦，应该也是港的。像这种的美熟的怎么办呢？就胡吃啊？爸爸，猪吃，给猪吃，给猪吃。你吃不吃？我爸不吃。你干嘛、啊？你怎么样的？还有瓜子了啊？这个也炸了哦，这个烂了，可惜了。哎呦，摘了，给鸡吃吧，能吃吧？能吃。又是满满一筐子。我感觉我后备箱要放不下了。哦，哎呦，有苹果西瓜。好，来，我给这粉吧，这样包饺子。行。妈，你赶回去吧，把你俩带回去，是不是？满满一后备箱。嗯，我要接点辣椒给你。嗯，辣椒你要吗？要。那个辣椒大哦，我们俩吃不完，那个春英你能吃吧？那少带点给春英吃吧。哎呀，妈妈，妈妈！哎呀呀呀呀！还叫外卖话筒。哈哈哈！好好，你别弄外卖了，起来，慢点。好好好，扶着你，太滑了哈。这是一脚踩得上，没法滑了，你看吗？嗯，还不踩底下了哈。嗯，到这不来这了。我看我叫你买花刀。越南那边辣椒哈都一点不辣，看人家这辣椒够味。进来了哈，把这两块给你。不进来的，不进来的，有你，快快快出去吧。阿妈就趁一个人吃辣椒，你少点的就行了。哦。呀，我们上次摘的，摘一已经还阳了。是的。看到没？看到。再等三个月，有地瓜吃呢。好了好了，阿妈。下雨了，俺们跟我走了。对对对，够了，不要再捡了，雨下大了。快快快快快快快！哎，雨多了吧？上车。走了。慢慢点啊。就你。弄弄出来。快！哎，堵了，快。上屋去。下大了。扛走了。舍不得啊，那我们过节再回来好不好？豆浆，阿妈还打了一盒豆浆给我们，都不让喝，那拿着过去吧。想喝，渴了就渴吧，渴了就喝啊。嗯，我们上车呗，走，上车。雨下大了，他走了。好，你们上屋里吧。走，去屋里吧。慢点，嗯，行，好，再见。走了吗？再见。走，慢点啊。嗯，行，嗯，走了，回来两回来啊。嗯，拜拜。啊，慢点。慢点。走了，拜拜。阿华，阿华打。啊，别滑倒是不是？我们又在外婆家玩啊。放两个月假，随时想回来，随时回来。
那边下雨，这边不下雨呢。是的呢。哎呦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一段路一段路的。嗯，遇上了管了。回到湖南可能晴天了。大太阳是不是？是的呢。奶奶，我好想你啊！哎呀，小鬼呢？奶奶抱抱。抱抱啊！你也来，来来。哎呦呦呦！来来来来来来，你说一个吧。一个。哎呀呀呀呀呀！下雨了。哦，妈妈，你看我好漂亮了，妈咪，满满登登的。这人大宝小宝吵架怪了，再拖着一车，哎，又拎两桶油来。哎呀，跟搬家似的呢。大西瓜。哎，没带。走走走，俺亲家是，你看这临临协会了。你不给了市值大公鸡啊？你不自家喂的吗？这也啥肥呀？打的好像油呢。是的，一家人说什么两家话哈。走走走，赶紧上去。走走走走走，我抱西瓜，抱着。